你好，请问这里有人？哦，哎，哥你又来了，这么巧啊？谁呀？上次啊，哥，今天吃啥呀？今天没带。你今天吃点食堂。哥，要不加个鸡腿？啊，不用，太客气了，我有整鸡呀。我去，哥，我准备好了。啊，多吃点啊，太瘦了。哎，不瘦了。你要不要啊？我少来点，我也少来点。啊，少来点。吃就不拧巴了。好的，我少来点。谢谢哥。你还是不关心我有没有啊？你有吗？我当然有了。我就说哥肯定不能给自己少了。这有了炸鸡得配汉堡啊。有道理。有道理吧？汉堡、薯条、炸鸡全家桶，如何？这是全酸桶吧？不是哥，你这东西越整越夸张。来，开切。这么多，少了，还少这样的。可以了。吃吧，别客气啊。 OK。这个味道不错，我很喜欢。好吃的美食果然不一般。就说以后这是什么方法？多跟这个方法什么配方？我要多吃一点，真的好喜欢。尝点薯条吧。这是棒吧？感觉和我胳膊都差不多大了。这揍就完事儿了啊！吃。来，加点番茄酱。OK。来点饭后小甜点吧 ，ice cream。这么一大盆，来，一人一盆啊。我谁家好人是不是应该用盆装呀？我家就是。哥，装满。要帮忙不？不用。哎，哥年纪大了，不然这样，你直接吹桶吧，小伙子。哥，认真的吗？装啥呀你？吃吧你就。这还有50多，再拿回去跟舍友分一分吧。看我吃的，哦，好的哥，谢谢哥。你吃得了吗？我全吃。哦，好，那就好。那哥，你明天我明天那个有事儿啊，不来了，咱们拍张照吧。可以来嘛。